335章，不是敌人。看到莫天哥用这样的目光盯着自己，叶无伤莫名所以，低头看着自己。怎么了？莫天哥笑，开门见山。你是逃出来的？叶无伤瞬间脸色沉了下来，手中拳头握紧。莫天哥瞟了瞟他的手道，别忘了，你在我的阵法中。叶无伤一阵松弛了下来，过了片刻他开口，不错，我背叛了我的师父，盗走了他珍爱的法宝，逃离天际。说到此处，他盯着莫天哥，这下你高兴了吧？证实了自己的猜测，莫天哥放下心头的一块大石，他与聂无伤之间的仇敌关系就是因为松风上人，他若离开了松风上人，两人之间就算不得仇人了。他微微一笑，望着聂无伤，对，我很高兴，难道你不高兴吗？这般的坦然让聂无伤愣了愣，他望着莫天哥，心情复杂。记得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他还只有初级中期，作为泾河道君的高徒，在玄阴道君的结阴大典上招待女客，神态平静，心事从容。那时他知道师父要去玄清门找泾河道君的麻烦，所以对这个泾河道君的高徒分外的注意，只觉得他明明是个天之骄子，偏偏要做出宠辱不惊的样子，让人看了讨厌。他承认自己那时候是嫉妒的，因为嫉妒，所以不由自主的生厌。再遇到他也是几十年后，那时自己进阶结丹未久，跟随师父去了天魔山。这个时候这位清微真人已经小有名气，他行走昆武之时，偶尔也会听人说起玄清门泾河道君又收了一位百年之内结丹的天才弟子，如何如何。最初的嫉妒在漫长的几十年里渐渐的遗忘，但再遇时他仍然控制不住自己去厌恶他。为什么同是女子，他这么好运，有一个爱徒如命的师父，还有一个那般珍爱他的师兄，而自己什么也没有。看到他的完美，就让他痛恨自己的缺憾。但是当师父要毁掉这份完美，让他们师徒三人尝一尝如同吞下一只苍蝇的恶心滋味时，他却不忍了，所以在执行命令时动了手脚，甚至趁师父赶去御神宫之时回去阻止了事情的发生。为什么会这么做，他自己都理不清，或许就是因为他的完美让自己存在一份念想，所以不忍去破坏，又或者身为女子，这样的事情太残酷，残酷的连他都接受不了。追究原因已经不必要，当他反应过来的时候已经这样做了，然后趁着师父去御神宫时，几乎是逃命一般的离开了天魔山。他很害怕，害怕师父知道他做了这样的事会怎样的惩罚他，会气得一掌拍死他，还是将他困在元魔之池受生不如死的折磨。可尽管他害怕的几乎无法自已，却一直没有后悔。谁知道接下来天魔山发生异变，他反而因此逃过一劫。师父虽然狼狈逃离，却身受重伤，根本不知道他做了什么。随后的几十年，师父一直在闭关疗伤，没空理会他。他暂时松了口气，心中却始终挂念此事。师父早晚会知道的，当他知道的时候，自己若能被他一掌拍死，都是幸运的事。他不想死，而且还想活得更好，所以逃离的意愿一天比一天迫切。师父身受重伤，根本没空管他，还有比这更好的时机吗？
他谋划了很久，终于狠下心，一不做二不休，趁着师父疗伤时偷了他的法宝，逃离天极。从那一刻开始，他没有了元婴后期的师父，没有了靠山，可是他拥有了自由，梦寐以求的自由。横渡南海，逃离天极，是他的一步险棋。他比谁都清楚师父睚眦必报的个性，他既然背叛了师父，那么就没有退路了。如果被他抓到，将会求生不得，求死不能。既然如此，不如拼一拼，就算死在南海，也好过那样的后半生。暗醒的是，老天辜负了他100多年，这一次终于给了他希望，让他渡过了南海，安全来到云中的北极岛。可怎么也没想到，他会在这里再度遇到这位轻微斩人。离开天极之前，他得知他那位师兄已经结缘成功，并且两人已经结为了双修道侣。照理说，这时候他们不是应该形影不离，如胶似漆吗？为何却天隔一方，孤身来到万里之外的云中？他感到很困惑，忽然发现自己看不懂这个自己以为的天之骄子。怎么了？他半天没说话，莫天哥挑了挑眉，问了一句。聂无伤收回目光，淡淡道，没什么，只是突然发现我好像并不了解你。莫天哥皱了皱眉，有些不明白他这话里的意思。下一刻，聂无伤已经笑了，算了，这些事不提，继续来探讨一下我们的关系好了。莫天哥却摆了摆手，既然你已经离开了你师父，那我们就算不是朋友，也不会是敌人，当然只要你没敌意。聂无伤望着他，目光再度复杂起来。你哦，你还救过我。他微笑，不管怎么说，那件事情最后也是你阻止的，当年没机会，现在多谢你了。聂无伤闻言目光动了动，可以说他今天会坐在这里，就是这件事直接导致的。如果不是他救了莫天哥，就不会害怕师父惩罚而选择出逃，更不会冒险去渡南海，来到北极岛。谢我做什么？若不是我带师父过去，你也不会。莫天哥却只是笑了笑，当时你离开没多久，就带着你师父回转，想来你师父就在附近吧，以他天极第一元后修士的神识，恐怕早就发现我们了。当然我并不是一点也不在意，只不过我与你之间的仇怨皆是因为你的师父。既然你如今已经离开了他，那就没必要再提了。聂无伤神色复杂，望了他许久，终是说道，那天并非是我领着师父去的，我们一出迷雾就被他发现了。听到这句话，莫天哥并不意外，只是轻点了点头。原来是这样。看这一次聂无伤的态度，他已经猜到他本人对他并没有敌意，如此最好，他并不想与聂无伤为敌。两人沉默了好一阵，莫天哥问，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聂无伤先摇了摇头，接着犹豫了一下，又点点头。天眼派之事，你也不必担心会连累你，要想他们也发现不了我，哪怕元后修士也是一样。你这么有自信？莫天哥有些讶异，其实他不怕什么连累，他的独门阵法可不是什么大陆火，就算是元婴修士的神识一样会被阻拦在外面。聂无伤勾唇，露出带着骄傲的笑容，我这套隐匿身形的方法还从来没有失手，否则
我怎么敢去盗取天眼拍的东西？这倒也是，没有松风上人在，他如今不过是个结丹初期修士，怎么斗得过拥有两位元婴修士的天眼拍？既然敢，自然有所依仗。莫天哥想了想问道，你为何要知道天眼派的东西？看到聂无伤欲言又止的神色，他补充了一句，我只是问问，如果你不想回答可以不回答。没什么不能说的。聂无伤露出一个苦笑，低头看着自己套着拳套的手，轻声道，你应该知道我师父是什么样的修士吧？莫天哥没有回答，不明白他是什么意思。聂无伤叹了口气，继续说，天极所传没错，他确实人不人鬼不鬼，道不道魔不魔，根本不能算是真正的人。我虽然修炼的并不是他的主修功法，可他教我的能是什么好东西？我一个武修仅仅100多年，几乎没有瓶颈地走到今天，就是因为他用自己的元魔之气打通了我所有的经脉。说到这里，看到莫天哥震惊的神色，他的笑容更苦。没错，从另一个角度来说，我也不是纯粹的人，每隔一段时间我身上的元魔之气就会发作，那个时候生不如死。听他说到这儿，莫天哥吸了口凉气，他真的没想到松风上人竟然会这样对自己的徒弟。你知道天眼派的东西跟这个有关？不错。聂无伤仍是望着自己的手，神情怔怔，既然离开了师父，我就想活得像个人。到了北极岛后，这一年的时间里，我到处打听有什么方法可以消去元魔之气，终于打听到天眼派有一件宝物。说到这里，他抬头望着莫天哥，露出嘲弄的笑，都说云中修士比天极厉害，依我看只不过斗法的方式古怪些，厉害却算不上。莫天哥默然，聂无伤是武修，斗法方式与道修大不相同，云中修士斗法的两大特点快和控制灵气对他却是没用，也难怪他会这么说。那么接下来呢？他问，你要在我这里躲到什么时候？聂无伤无所谓地说，不用太久，那群闯祸找不到我的，3天之后我就会伪装成出海的修士，到时离开北极岛。他望着莫天哥，目光闪了闪，当然你要还是怕我会连累你，我也可以离开。莫天哥望着他，却是挑眉笑，怎么想激我帮你？聂无伤一怔，无奈而笑，好吧，我们现在虽然不是敌人，可也不是朋友，我就是想赖在这儿，你若要赶我我没办法，可你不赶我我就不走了。聂无伤的神情很平静，似乎一点也不担心被天眼派抓捕的问题。莫天哥看了好一会儿，忽地问道，那天在玉林阁你是不是发现我了？聂无伤脸上的笑停住，望着他，你是不是想问是否是我引他们去追你的？算是吧。莫天哥坦然承认，他深信多疑，既然不准备与聂无伤为敌，那么这件事情不问清楚总是心里的一根刺。不是。听到聂无伤的回答，他松了口气，又问，那你什么时候发现我的？
本集播讲完毕，欢迎继续收听。